大家好，我是依法半导体功率及模拟产品部市场经理张杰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我们 ST 基于 ST1 以及 MasterGaN 数字解决方案的140瓦USB PD 3.1 适配器解决方案。那140瓦 EVER1 这块板子是我们业界较早通过 USB PD 3.1 EPR 认证的解决方案。那它基于我们数字控制芯片 ST1HP 以及我们 PFC 控制芯片 L663S 和我们的半桥氮化钾芯片 MasterGaN One， 可以实现功率密度25瓦每立方英寸的功率密度。ST1 呢是我们ST 一款 All-in-One 的控制器，它集成了 AC-DC 的控制器芯片、高压启动的电路，在次级呢它集成了 USB PD 的协议和同步整流控制器。另外我们会 open 一部分的RAM 空间，可以供客户去做一些客制化的定制内容。 MasterGaN One 是我们的半桥氮化钾控制芯片，利用 MasterGaN One 的高开关频率，可以减小我们板子磁性元件的尺寸，从而达到高功率密度，并且它可以实现最高满载的时候在94%的功率效率。 SD 在 PD 快充及小功率高密度电源上有非常丰富的产品线，欢迎各位去到我们的官网去搜索相应的内容，或者与我们的代理商伙伴取得联系去获得更多信息。谢谢。